雨天开车驾驶可以放慢速度，因为前方消防车经过路口处时溅起好大水花，就怕发生意外，驾驶一路慢慢开，但一旁机车骑士突然窜出飙速而过，水花四起，瞬间不见骑士身影，但下一秒之间骑士连人带车惨摔倒地，驾驶也立刻停下，所幸骑士看似没有大碍，自行爬起来牵车。惊险画面就发生在台中文心路段，日前大雨来袭，骑士在水路上没什么车，一路飙速，没想到地面积水造成水漂脚印。骑士雨天骑车突然打滑，或是像这样根本没碰到前方汽车就突然自摔倒地，类似车祸意外频传，只要路面积水就容易雷残，雨天上路恐怕还是得多加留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